哎，我的妈妈呀，彦祖们，这是我第一次被人喷是狗吹的啊！起因就是上期作品中我说猎豹想过所有犬科会很难，一些人工培育的大型猛犬在体格上完全不输给马更些狼，在体重上甚至是碾压马狼的。我们通常说的犬科之王是北美灰狼，往细了说，其实指的就是马更些狼。马狼平均体重不足50公斤，最大的马狼实测78公斤，在野生犬科中，它的确已经算是最大的了。但是这其中可并不包括人工选育的一些狗。暂且先给大家看几只我们狗市上出现过的几条200斤的狗。第一只就是一只库达犬，体重不详，但是它身边那条狗可能在很多人眼中已经算是很大只的马犬了。但马犬在这只库达犬面前，你直接叫它小马就行了。而马犬正常体重已经是50斤开外了，那么但是这样目测，你觉得这只库达犬有多少斤呢？不是度高，它的颜色非常的像一条度高，但是就像大哥说的一样，度高长不了这么大。这条狗可能在视频里看的不是特别大，但是实际看的话是真的是非常的大。那么再看这两只中亚，其中虎皮中亚上过秤是205斤。要了吧？那狗多称啊哥？205。这狗205斤啊，205斤。哎呦！你再看这只高加索，你觉得它有没有200斤呢？这还只是说我们狗市上被拍摄到的几条，而我们这边本身就是全国出了名的猛犬市场，很多狗贩子也都是从我们这边拿狗的。20年前我们这儿的大蓝犬已经是满大街跑了，就是你们所在的城市可能这种级别的猛犬少，没有见过。而且这种猛犬一般也不会让它在大街上溜达，因为人他妈压根拽不住它，它能拖着人跑。旁边这个美女惊讶地说：“从来没见过这么大的狗，只有在抖音上见过，今天看到了真狗。”高加索野青蛙。看着这个高加索多么有气嘛，一个人拉都拉不动。那有人说你这不是纯纯瞎说吗？狗都200斤，老虎才多少斤啊？哎，你别说，就这种级别的猛犬，在体型上它的确不输给一些岛屿虎和雌虎，因为犬科本身肩高就要比同体重的猫科要高出一些，所以显得更加高大。再说现存的野生犬科中，马狼它的确是最大的犬科动物，但是你要知道，狼它是需要捕猎的，它们体重是不能过高的，过高的体重会导致它们的奔跑速度下降，而速度下降就会导致它们有可能追不上猎物。这也是为啥野生肉食动物它的体重通常没有人工饲养的体重高，因为人工饲养的动物它压根它就不需要捕猎呀。就像大哥家的母狮莎莉，一只体重超过200公斤的母狮，兄弟，你要知道，野生的雄狮绝大多数甚至还不足180公斤，而野生母狮最大记录也就是180公斤了，这就是人工饲养和野生的区别。那么狗也是一样的呀，它本身就是人工选育的，而大型猛犬更是挑选那些大骨架、大体型的来回窜，体型上限一直在提高，再加上人工饲养，它们不需要捕猎，只要长满腱子肉就足以威慑到那群野兽。那么在这种条件下，你为什么会觉得人工选育的狗它在体型上会不如自然状态下的狼呢？你可以小看狗，但是你不能小看人啊。可能说它们战斗起来或许会不如那些马更些狼这些野生犬科，但是单说体型和体重，它们绝对是超越马狼的呀。你大可不必看不起我们人工选育的狗啊！有些狗它培育出来就是用来打斗的，它们的捕猎经验当然不可能跟这种野生的狼相提并论，但是论打斗经验，你为什么认为狼它就一定比狗丰富呢？而且狼它作为野生动物，它们本身就是不愿意招惹比自身还大的掠食动物。狼和狗本身它就属于同物种，甚至它都没有生殖隔离。当狼看到这个体格的同类，你当狼它是战神呀，它不会怂啊！这也是为啥世界各地用来防御野兽的大型护卫犬，它们的体型都是一个比一个更大，这就是体型上的威慑力啊！再说搏斗，犬科哪怕是野生的狼，它在单挑中也很少有当场击杀对手的记录，通常都是几只打一只时才会出现当场击杀，更多的是重创对手后，然后过几天死亡的。而狗也是一样，几只狗打一只狗的时候也很容易造成重创，甚至说是当场击杀。而斗犬单挑打完之后也有过几天死亡的，那不是太正常了吗？我作为一个野生动物博主，我没必要黑自己偏爱的东西吧，但是你不能说只要沾上野生2字就一定得比人工选育的强才行。野生动物它的魅力所在是在于它们的优胜劣汰，它们的一生都是传奇，它们强的是规避天敌的能力，有着丰富的生存技能，群居或独居都能直面对抗残酷的自然环境，且顽强的活着就是它们的魅力所在。所以野生动物跟人工饲养的动物比起来才会显得更加胆小谨慎，因为只有胆小谨慎才能让它们活得更久，这才是野生动物。